没什么建议，他的一切我没话说，我全部都满意。记得我们高中，我根本对你没反应。现在你一个动作讲什么我都输你。和他能聊到半夜，可怜睡到中午醒。感觉我的生活被念念想着无形。我想我真的为你放下了我的手臂。只要你说的动我，我的脚背都掉归洞底。总在我之上是鼓励我，我没有你在背后，今天怎么会有我？我不在乎人对我评论什么，但只要说你坏话，我会跟他们拼命，管他流氓还警察。Yeah， 他们觉得好笑，到底你哪里不一样？能假装得有效？他们猜的这个人到底是何方神圣？我要让世界知道，所以我告诉他，他不在乎我的年纪是否年过，他只希望我曾经达到别的要求。难道我真的不会让他难过？还没奢求什么，因为他的举手投足全部都是我的菜，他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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我的菜。他是我的菜，他是我的菜，他是我的菜。他就甜得有点像巧克力，他总是能给我惊喜，让我格外惊奇。我都叫他长官，有时对他上路敬礼。他说我太调皮，说我演得太过入戏。你知道我更是要把他带回家吃掉。这是他给我妈认识，带他去学校。也许我在人面前我得穿上外表，但是他喜欢我不是因为我有多屌。我的路不是我走的，他这是我选择。是我太过年轻天真，我不晓得。未来还有很多的我想跑的，但我希望是他给我要不都不值得。一天算是一天，每天靠近一点，我要他能跟我闯荡这缤纷的世界。我想我还不太习惯当幸福的小孩，但也许我从此可以因为他的存在。他不在乎我的名字是否远播，他希望我曾经面临你的要求。难道我真的不会让他难过？奢求什么？因为他的举手投足全部都是我的菜，他是我的菜，他是我的菜，他是我的菜，因为他是我的菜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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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他是我的菜。耶、谢谢。